包皮过长呢，它会引起龟头炎，引起一些泌尿系的逆行的炎症。有炎症的情况下呢，它可能会，发生功能性的障碍，早泄呀什么这些都有可能发生，对人体呢也是有危害的。所以呢，我们，一旦医生发现有包皮过长的患者呢，可以建议他勤洗。最终解决的方法呢，还是，要用手术的方法来根治这个感染源。我们曾经有一个患者啊，他就是，60多岁了，他就是包皮长，一直长，但是反复感染之后呢，他就有包茎，包茎之后，最后他是，什么原因来住院做手术呢？他就已经排便已经困难了，排不出来了，已经长死了，把那个尿道口都封死了，所以说他才知道。那当然，他也有炎症，也有一些表皮的硬化增生，他肯定是会有一些功能障碍。